法丽娜，你就是这么对待我这个主人的？你不是在沙发吗？谁让你跑到床上来的？可能是昨晚梦游了。好了，不说这个了。哦，对了，去你们魔女村哪里可以租交通工具啊？要说交通工具，精灵王国边境的旧日方舟是最佳选择。那里是3不管地带，从骸骨飞龙到幽灵船，只要付得起价，说不定连深渊9头蛇都能租到。那我们白天在精灵王国转转，然后去旧日方舟租个坐骑，直奔魔女村。铁板游云，香喷喷的铁板游云。哎，别看我，我可1分钱都没有了。你会点石成金啊？怎么不早说啊？使用这个魔法会耗费大量的魔力，如果不是必要情况，没有魔法师会这么做的。老板，我能不能用这块金子跟你换几串鱿鱼？没问题。好吃，你快尝尝。这就是你说的必要情况？都让开！哇，你长没长眼？嘘，女王陛下有令，全城缉拿在逃魔女法丽娜，谁有线索，重重有赏。什么？不会这么巧吧？这画像看着怎么那么熟悉呢？好像刚才买串的那个客人在……哎，去哪了？刚才还在这里来着。初夜，我这是在哪里？